接下来请收看大宝法王慈悲开示。Yarışan Rona kucağa bürüm. Na, dengan dia, malam ni, ngisi, ni mah tangguh dia ni, gosu sih ni. Ane, na ni ni, sunsur tu, so, kadang ni gesek sih bodoh yang zebe, lojong silap ni mugi, cicah imre. Ah,
Page number four, non layers. Page number four, the Kadure. And the imagined the ancient room door. Send the law, my law, no? Chew booty chum shi, she. Tiwasham, son, you go show me. Nimmy soon, you do gomja. Mija tame, but kids are met. Then a chosen will gel logic giga. Then a tata, changing in Burjo. Give a rumbling touch on the sumay. Tena, all right. Tena, send the lolo on it, chiming and song to make it jibby. Church, everybody, give a chum in it. Tell it, take gula gave the churlitiba song, Mindu, Chidishana. Gishi, Jilla, jump to Simgil, last of a chundish, shuni. Chi, Gishi, Tela, Kuni, Pavin Misera. Pavin Chana, me, Chang Yam, the Sangota. Tadi garis awal sana, cuci haji ki, cuci dibom kari ki, ane ber tenet hamji ki, ber nimbu dune, ane kibu rending tasun ki, nyamle sun dune suni meres. Tadi nane, kibu cung tela, tadi kibu rending tasun sedu sana, kora cuci nyamle cengen tela, ane ber Chuze Senando, Korang Nese di, and a Toajida, Tenen Jungajida, Maji, Sumyo. Tinan Chenyam Nichang, Jumba Mashu Tilia, Tishi Kandiji, Korangi, Kashweda, Chagian of Karasang or Sana, and a Chimang Niazong Dungi, Jigne, Churching Yaji, Tendiji. That day, Chengengi, Chenyamin Chengengi, Tishi Mashudi, Tishadi others. Yina, Tinsa, Tishi Mashudi, Lengi, Shiramindus. Tella, Chimang Yasong Dunge, Njigwala, Nyasong Dunge Tangore, Nyasong Dunge, Dunge Martena, Sendila, Lolovashi, Yungumare. Lay Jundreg and Jordan Shays and Andrando. Yana Lendre said the Kadri means the color comes of Hakonaya. Lendre lay, Unetane, Yichen, Lendre la Pana, Sushi Chengi, Mindus. The name you sane, Digora Kashwe, Lay Digwadi or Pana Sushi Majavich, Digwa Sagang. Gawala nung chung tangyang ruche, did it shame chadi? Ah, Simjin, so massavam, Simjin did a cabang in Barreso. Jidan Tinsangi, Cheva Kashi, Tambo gave a sin in Zilia, and the Gamdu Shu, and Dana Singi, Changju. Chajusembe Dombatis Shu Tene Chizu Gave Shinin de la Ti Kashre Ti Chungi, Ti Sosulia, Ti Sedan, Quella Soba, Ti Sendigi, Sosul Guada, Kugutizu Gishi Ti Chungi, Abu Matobi Mina And that thingy. And a gishi did that, ye loving his segments. The carriers tune to Sane, gish it tune to Sane. That could you loving his lamna? And a loving, Chorang, loving took to worry, Chesan Chorang, Tamyam Rage, Mission Dagi, Chale Gallery,
참여 지그레 삼네 땅에 로베 민스 아니 미신다 지금 엄마 교란디 라마델라 로베 템바 임바 라마 템바 임바 계제 티 TV는 다도 우주시제 그런 엄마 템바 임바 계제 TV나 가르스도 삼 오 녜 엄마 교산 캠도 심제지 마도 간슈메 드네 로베 민스 라고도 보스 예, 나디 슝 보도에 가는 순서나 신식이 대표에게 협의 민음잖아. 내들라 잠도 생기질을 머슈스에 잠도 생기 최탐지기 자원인데 마고인비 꽤 신도시. 내니 최대 수지라 치그레 잠라 윤대리니비 대링기뉴는 민이냐마 샤다쇼. 다디베 니 가주에. 하장게 양아와 니제베 계지시레스 가르에서나 지금 캠브루 샘게디 최탐지가 자와리레스 디 최탐지가 자와 최탐지가 닝부인바 하마고와디 괜찮으시라레스 가르에서나 니에 캠브루 샘게지마도 슈메 제상 아니 캠브루 샘게지마도 슈메 랩디사네 캠브루 샘게디 지금 최민동도르지 이제 시대야디 야부 말았어. 양카시에게 라메 군준 추슈도 가르쳐줬잖아. 오, 네 결항자는 추슈이니스. 이는 네 결항자는 추슈송 제제 밀라 자네 시 닝금에스다. 밀라 자네 시 닝금에 네는 결항자 밀라 시금에스 나지 게로지스. 다 군조숨 라고에나 가르라고에나 다 나스 게로치스 야나지 페퍼가냐 슈구간 세인도 잡지 오 네 교랑 예산 최슈종스네 러그미스 제 세이지 가로치스 지네 신이 네 최슈구 인생인데 노스 다디소 계산 님망아도 주줄이야 라마다 로멘 제바데 니지 유레샤스 양아고야 지레샤스 제마도 지금 최내 최능신지 지기이나 최내 시합은 능신지 라렌터기이나 수술은 가르 개체와래 수술은 은혜 전에 개체슈디 가르레슬라비나 라말레 개체슈 어마나서 개회신인 대한테레 개체슈 어마나서 지딘바디 주에게 천디기 체도 빼나 남만들지 렘비나 충만들지 수유이나 나머지 랭고 총나야 당일 디 남아디기 아바수레도 아마수레도 어 당하는 신기 디디 남아디기 데벨로유 가르레도 안 동바 가르쳐 가르레도 상황 따지셔 당하는 신기 아주 단어부지 예비네 따지 예비네 따지 뉴스 당봉에 많이 걸어 디 따지 칼다 쏠다로 나서 가자를 쏠었다. 아니 따디 잡았다. 뉘었다. 따지 망보지하고 그랬어. 따지 망보지하는 신이 요고 그랬어. 라마스 단계의 신이세 아래 건드시래. 디 깨완디니 손주 정주 마도비 발로 수수이기 응고한다 잡 르기 다보 도스 차리요 드디 차리요레 드디 인주산에 드디지기 개완의 새롭 탐지에도 배 근접 뿡이 제된 게 드디지 잉우시엠 드디지기 라마지 제고 그래서 제상 라마 디 시두네 개심부 이미 인자 디규젠 데네 오늘 라마디 기부 담바지 레도민도 신이다 담바지 레도민도 리버타신 제네 신네 겸네 슈거가 임레스 아 근데 맞지 당부 딱제 맞지 라마미기 통제 지 라마 레스에 나와 퇴세 담제리아
lama yin se kyamne shu ene chi zo lame loma lu ni ane ngogo yo shaba tende mangu yo ares di kyun de kares tana cho chi ne lame kyun re di na cho chi ne loma lama ten lama la be lome lundi e che ne ngo ma zo bi che tende ka to ne lundi e che ba le tene che bi kyun yin ba re so Tendi yin dhuzan lama sambu yin nanda, lama ngenpa yin nanda, kanda lundi e chena, yabu yaw ma res. Lundi e chikyu yaw ma res. Da kusungtu ki yin dhenla, lama tsini dhan dhenpa chikyu, kusungtu ki yin dhenla, da xin jie ne, su su yi che pa shi chung na. Tendi, Suyang dodo mebe tepa tempo shi gegele isu. Tendre shi tepa je magi pato, o ta nga mugu gongu yue se arro, nga lama dugu yue se arro, o ta tekete sangwa lo zuma resu. Lama tamba shi, lama tsingi da tempa shi, dugu uma resu, dungu ka resu. Ta na shin kongi, Tuji, Semjian, Misiba, Sigmaras. That Lama Drubas to Kanjis or Lama Drubas orwa. That Lama Drubas to Lama Chebasan, Lama Drubas, Lama Chebasan, Chebet and Adi, Puji, Sorwa. Nebet and Guores, Chebasan, Puji, Sevet, Gendane, Nebet. Tā lāma tū gyebe, lāma tsīngi dā dēmbā chīk tū gyebe gī tā chēpa rūk tē kārē sī lāma dōmba sūngi ñam lē chā lāba sūngi ñam lē chā tē yīmbā rē sū Tēnē yinu tā pēnā sāngā dā nī shī chēpa yīmbī nā lāma dī kīngur gī tsū wā lā mē bā chē wōng shī lē yā tē shē yā Adinsan lama drupas tu kandhi shethi dhustana Susu rangsu cheni Gyudi ni shethi jabadilu mahima rangsu cheni Om Bedanguru Om Ahons Di buru tili ya lama di ming di Chuk Pada lama di ming li trashi zhino Om Bedanguru trashi Ahons Pasi Then do any di nyamba de ba karsu sam dam ni ba nima takwari om bedangur trashi ahos chedi sadi dos ta de lama duja jile tu yube ta tinga ores ki karsu ores na pa chik ngone tine ki lama de lab goya de domba sumji nyamne lama sumji nyamne pa lab ni simkyun yudak zu ma lab che Ta jigi sobutab de ano lama de shivu yin sangye yin en ta jigi karsho re ti karsho idam yin se de ano tindi kyanga lam doje chan da idam da jita ramita da su lam ne en jigi ngone tene simkyun yudab ki nyam ne na jigi ma lab che ramita da su kyanga lab de na ta ti lama de yabu karso lama yabu shin yin shi shi kala khabar su bodo wa nga shi ta bodo wa nye gi lama thamba lama tsende ma do be gi tsende ma yin ba la che shuya ma nyung shi lama tsende ti zui kundu la che na jik ma do shu me be yin ya di shu zhe di Rengyu ki nyomo ku ting tu tsangwa lo pungyu yue pa maa to be Che di khani sheba kya tsam shi la sha me Tende yinza che sa di sheba jibu penga ma resi Understanding samar pa ta chi Nindre rendo, pindre rendo samar Kowa nyeba jibu penga ma resi 칸에셰바 찌부는데가 말았어. 데귤라 조르셰바지 거래. 수수 심귤라 주
가르쳐 루두둥게 이제 잡았소동 잡았 수수기 심규다 최딩이 봐서 잡았소 귤라 저르사고 코와드 컨디지를라나 최는 송번난신 라렌 따야티 귤라 저르 코와드 테레스 Nikya sumju sodi. Dema nikya da sumju sodi. Nikya sumju sodi. Dep nikya sumju sodi. Yeah.
다디 공자 신다 다 공데 우주고 셈된 죽으면 다 우 마 조조제 장원로 조조제 아버지쇼 다데네 우 마 땅야 다지 나왕 우벼 디게데 셈대아이 장가 장 먹어세 아니 마 땅베세나 안 오 마땅 배선 데라 섬데 오 나노 오 배선 데라 섬데 에 마다야 미세기야 오 중금 제베걸이야 지 미세기 오 배 체동안 오 당고가마 오 아주 당당가라 제자 오 나라도 넘긴 당당가 인주산에 다가랑기 토노마 가주에지 섬데 쇠일뢰네 대리야, 아니 양반 샤도 쓴다. 대, 지난다 까마 주르지 러시다 까망아이다 드린 까망아는 고주인 까망아.
산이 잘했으면 되는 가사래. 우운 조금 지나 용서만해. 나 잘했으면 되는 산이 잘했으면 되는 네 동네 네 잘했으면 되는 검은 가사래. 다 이제라. 모아자. 이제 모아자 이 말에. 아니다. 아주. 네, 그 유머남으로, 그 유머남 집어만에, 나들이, 방보, 지가세, 댐쇼하고 왕샤, 들이마, 아니, 원주의 최차, 순주의차, 다 디제라, 그 유머남차, 다 디제라, 구돌, 디제라, 가래, 디에 로사르차, 두세브레, 다 디게 제림 상월로, 또 조디요래. 엔 상월로, 지, 시부 미 존재다. 순보 미 당세세나다. 다가다 시수연기 지 꼬르라 배 롱제네 두수여비 인두산에 다데 주기 대 돈도 아주기 지 닝타번에 지 군조라 대바 다르지 너는 여과디 계속 쉽자리요. 안드레 인주산당에 데 데마딩에 만드는 거래 마람딩에 만드는 거래 이나 참에게 튕기는 자는 어 예시하는 신기 아니 대답 줄지 대답 용화쇼 어삼바로 들리지 닝 답안에 마람 제과디 계좀 싫어래 아니 나 나도 초주나 주배 상계다 주주 선반담제 달라 공소수 뒤숨계 상계장수 남들 고숨계 투제는 정신기 사제 삼매계계사 탐제 청주동에 바치다와신 다자라소대 간염 심제 삼제 얘기한테 들어와기요 상계장수대다가 투계와다 면함치자도 면물자바 대신 다소 심지에 탑지 얘기가 대다도 심지에 받아 면브라기 대신도 다소 심지에 라마라 샤도 긴둘라 인구 기울라 진동 중불라 도마 구성도 게 대신바 라바수 퇴삼 공성 포류듯이 뭐 주의 계산도 유명하다 제반염 설람베 계사 가주디 심지에 가주 상계 가주 공방년의 청주 가주 원도세 이시 가주다 구 가주 코웨 가주 겜베 규룽오 아니 이제 내가 아주 신문 수영을 잘 하고 있습니다. 근데 이제 신문 수영을 재배급리야 지 시부 탐지에게 민로 투야다 순부 탐지에게 민로 투야지 다? 그래서 왜 지 유한 매부르샤 군조 I won't put on my own.
보다 나의 소의 한초간디인데 주제나 파바시람기 파르드 침몰라 내발교르드 담제나 개단로젠 담제 메동와이교르 치외드제나 파바 세바드 메바 통와이교르 대신제바 남다 산조셈바 탐제 통와라이결 멜람제다다바신 통와라이결로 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培育优秀僧才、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20多年来，借由各项法务推广宣扬佛法慈悲智慧，如全省各中心的成立，让信众有学习佛法的道场，实践了弘扬佛法教育的功能性。尤其印证佛经法宝结缘，让大众接触佛法。明白因果业报观念，才能断恶修善，改善命运。所有的方便法门，都是为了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学习佛法，才能离苦得乐。这是慈悲置业的长期以来的使命。为了护持佛法永续，利益更多众生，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邀您继续护持，共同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让佛法甘露遍洒各地，润泽群生。护持邮局划拨账号：50444468，50444468。户名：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总管理处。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0，0398993190，传真0398987870398987。新逢孝道月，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启建梁皇宝忏暨余伽堰口普施甘露法会。日期8月26日星期一至8月30日星期五，梁皇宝忏法会，上午9点开始，恭请广护法师及法务指导法师主法。8月31日星期六，佛学讲座暨余伽堰口法会，上午9点半，佛学讲座、佛学事宜，主讲人广护法师。下午14点，余伽堰口法会，恭请慧泰法师主法。法务指导法师共同领众，法会备有贡品礼盒及白米，发给中低收入户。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联络电话：0398993190，0398993190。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高雄中山书坊陈真义工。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地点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台南火山大仙寺举行中原报恩盂兰盆法会，仅定于113年国历8月16日到8月18日。法会首日下午1点
开始招请法仪，恭请当家圆庙法师主法。法会期间也将礼诵地藏菩萨本愿经，礼拜慈悲三昧水忏，并于农历七月十五圆满日施放业口，礼请三宝山灵岩禅寺住持天中法师主法，祈祷护国安宁，喜灾众福，慎终追远，名扬两利。本是色心方德灵，用上报恩是将一同。一般传统习俗将农历七月称为鬼月，佛教对于七月十五日则称这一天是佛欢喜日，在民间会有大大小小的拜拜，也就是众所皆知的中原普渡，祭祀祖先与好兄弟。佛教的寺院则往往会在七月十五举办盂兰盆报恩法会，追荐先王普施一切恶道众生。大仙寺住持圆智法师也将在法会期间领众诵经。盂兰盆法会同时也是契合传统孝道观念的法会，它的缘由是根据《佛说盂兰盆经》而举行超度历代宗亲的佛教仪式。我说到心的变奏说一条最过天黑线第两年。佛说七月十五日是众生结下圆满的日子，经过九旬结下，众生敦品力学得道者多，这一天修供福德倍增。修供的方法是做盂兰盆及各种珍馐、五果、香油、床敷、卧具、定俗等日用所需，供佛及僧，以此功德能令一切忧难皆离，罪障消除，现世父母增福延寿，七世父母六种亲属得出三途之苦，生人天中享受福乐。咱细汉的时阵是老爸老母应当大汉的，吼、哦，啊，咱这种大汉啊，有好多趁钱啊，吼、哦，咱爱抱着讲，咱爱应老爸老母啊，是换咱叫做后生做仔囝儿是谁？啊，友好老爸老母啊，唔是讲老爸老母一定讲吼、哦，上家行忙穷不忘亲呐、啊，吼、哦，老爸老母伊出世安怎，身份就是安尼啊，吼、哦，啊，不过生活经济是咱靠咱家己啊。哦、希望讲恁有法度来参加这個法会，代表恁这個神经，哦，要报答老爸老母，报答祖先。哦，恁这個行为做出来了，咱个后代今日是谁，嘛会做安尼做。所以吼、哦，希望讲恁安尼继续维持，啊，维持吼，护持三宝。我、哦、啊，今日非常感谢恁来参加盂兰盆法会。为慈悯众生苦，法会圆满日，恭请天中法师主法。举行盂茄焰口施食，救拔恶鬼道众生，帮助恶鬼脱离痛苦。除了借此法会宣扬孝道，希冀大众在报恩月亦能感同身受众生之苦难，增长菩提心。生命电视台南采访报道。那么不带呀，阿弥陀佛，欢迎大家来学习祥道入门。那么我们佛教徒每一天有机会，我们会奠香为供三宝。那么祥也有一个很长的历史，我们可以看全世界都会奠香，我们佛教徒会奠香，因为它是代表亲近我们的心。我们供养三宝，希望我们的祈愿再相应到佛国。那么，但是呢，不是佛教而已会奠香，大部分全世界所有的宗教都会奠不同的香。不管是檀香、露香、
称香，很多的宗教有这个意思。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在印度教或还是天主教都会有点香。你们有机会到一些中东的国家呢，也会闻到檀香，因为他们会点一些的香欢迎客人到他们的家。那么我们佛教徒有这个大的福报，也有一些传统的佛教的艺术文化我们可以学。一种是向道，古代的人会请一些的佛友，然后他们会品香，然后不同的香的木，不管是檀香还是沉香啊。那么全世界最早期啊，在印度，印度教有点檀香，檀香也是分的不同的，有白檀香、红檀香、黑檀香，都有不一样的香气味道。那么今天呢，我们会学一些简单的方式，我们可以用一个茶，一个香砖，这个是一个香砖，还有用一些的香粉，我们可以放在香炉里面啊，然后也可以点。那么这个的方式也可以为的供佛，也可以为的在我们的家里有一个清净的香气。那么我们先会用一些简单的香道的道具，我们会用到在我的这里前面有一个简单的香炉，下来这里前面我们看到三种不同的香盒。那么今天总要我们会用这个摩尼宝的香炉，里面有檀香，我很喜欢点檀香，因为也有跟我们佛菩萨有关系哦，有的跟我们佛菩萨有关系的。下来我们有一些专门的道具可以用，但是在家里都可以用你们比较简单的，最好是干净的没有用功的一些道具。这个是一个香标，我们可以用得到，这个是为的暗香味。我们先第一个动作呢，是我们开始要点香的时候，我们要先鞠一个礼，我们要欢迎我们所有的前面的佛友，还有尊重他们心里的未来的佛菩萨。继续呢，我们拿我们右手边一个香精放在我们的前面，这样子我们可以保持很安静干净的我们用的位置。下来我们会用一个香砖，一个模型放在香炉上面。这个香钻呢，也可以是用的很像一个手表一样，也可以看时间。我们全部的香粉放在里面，也可以点的，有的是比较简单的，五分钟、二十分钟、一个小时。古代的人真的很聪明，有一个香炉可以让你吃到24个小时，几点到几点都是用香点的啊。香我们闻的时候，我们可以感觉很清凉的，让我们的心也是一个好好的机会可以安静下来啊。所以我们用的动作也是慢慢来，慢慢慢慢慢慢的啊。那么我们的香钻还没放下去的时候呢，我们要先准备我们的香灰。所以我们
第一个动作是几个礼，感谢我们的客人，我们的佛友来一起闻香。我们拿一个香巾放在我们前面，我们看一下我们的香灰是不是要先稍微准备一下。我们是用一个简单的动作按一下我们的香灰，我们香炉里面的都是会用干净的灰。倒计我们会归位下来，我们是今天我们会用是一个镶钻，这个镶钻可以有不一样的图片在上面，这里是代表云，吉祥的云。我们也是拿我们的香盒放在我们旁边，然后我们慢慢来，开始拿一些的香粉放在里面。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可以学很多的耐心，因为我们慢慢来，慢慢来，放在我们的香砖里面。在家里啊，平常我们可能不会用这种的香粉点香，但这也是一种很舒服的方式，我们可以开始点香。我们不要太快，也不要放太多的香，我们不是要压制它，慢慢的，慢慢来，慢慢来，加一些的香粉里面。因为这个镶钻的线比较细一点，所以我会待会儿会用另外一个镶道的道具让它整理一下。那么我们在放这个香粉的时候，我们要慢慢来放，很多事情也是一样，我们要学习的人路啊，有耐心啊，所以我们可以做得好，我们可以学得好。学香道啊，
也会让我们可以修我们的六根，也会给我们的机会修耐心。想到有一个说法，我们不是学习点香、品香，我们在学习听香。让你们稍微想一想是什么意思呢？但是我们真的要听香呢，我们真的要让我们的心安静下来，这个时间好好放下我们所有的烦恼，准备我们的六根可以闻香、听香、看香。我们香准备好了，我们的要插我们的道具，再稍微压一下左手边，稍微按一下。微微，我们的香点完了，我们的香炉可以放在我们旁边，我们可以闻它的香气，看它的云飘上。也还是也可以放在佛座上，我们可以供佛，希望我们所有的祈愿到佛国去的啦。那么这个几堂课啊，我们会开始了解香，从檀香、沉香、各地的香，它的代表、它的用法，还有我们可以继续深入修行的入门。那么感恩大家今天有开始一起学习香道的入门，祝福大家平安，阿弥陀佛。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善知识，《南普丁首楞严经》第七卷，现在经文讲到，就是，科判人之下第三，应闻咒功德而求现顶洲。前面两段呢，就是叙说这个楞严神咒的殊胜功能，结谈持诵的各种方式。现在阿难尊者
他尽了这些殊胜功德之后，想要再请求释迦牟尼佛把楞严神咒啊重说一遍，所以叫做因闻咒功德而求仙顶咒。顶咒就是佛顶放光玄说的心咒，所以叫做顶咒。因为前面两段文字已经听到这个神咒的功能啊，功德很大，所以请求佛再玄说一遍，因为他还没有听过。文字有两段，第一呀、啊，同请宣说。所谓同请啊，当即是阿难，当然阿难是期望啊最要请求的人。那么不是他一个人要请求佛重宣咒而已，而当时在会的听众，尤其啊还没有断烦恼、没有了生死的那些听众们，更是希望能够听到佛啊重复宣说这个前面所显示的楞严咒的这个咒语，所以叫做同情，表示不是阿难一个人请，再会听众大家同情，请佛宣说这个楞严神咒，所以叫做同请宣说。经文开头，阿难顶礼佛足而白佛言。阿难听到这里，他要请罚，所以出来向佛顶礼啊，五体投地拜到佛的祖家，最近礼了啊，接足礼，礼拜之后，然后向佛禀白下面的啊，这个要请求佛再宣说神咒的话，所以叫做而白佛言。自我出家，是佛教爱，求多闻故，未证无为，遭彼翻天邪术所惊，心虽明了，力不自由，赖于文殊啊，令我解脱。虽蒙如来佛顶神咒明惑其力，尚未听闻。这是叙说他前面就是经文开头序分里面第一卷，第一卷的序分的发起序里面所说的啊，阿难的经过的情况啊，他是个佛的堂弟啊，所以他出家之后啊依靠着佛，蒙佛的这个爱护啊，因为看他这个小弟弟呀、啊，所以特别的怜爱他，而他示爱而深交，所以叫做自我出家，是佛交爱。哦，是阿难自称，他的意思是说，自从我跟佛出家，出家以后啊，我就依靠佛，是依靠的意思啊。我依靠着佛，因为佛是他的大哥，所以他在四王八子当中他是最小的，所以呀、啊，他视作大哥是佛，而自己是最小的弟弟，所以因此深交，而佛的爱护更是让他这个深交的这个主要的原因，所以叫做视佛而交爱。一方面他爱佛的相好庄严，一方面他佛特别的爱护他，所以呀、啊、他会升起一种骄的心理所以叫做骄傲。求多闻故，未证无为。阿难在佛弟子当中他是多闻第一所以他追求多闻的功能的缘故啊，他还没有证到无为。无为指出世间的圣果，
啊，就是世间三界内一切法都是有所作为的，啊，唯有出世间的圣果，啊，证到无为的解脱，所以那是无为无所作为的，本来如是，一向如是，就是众生本具的自信清净心，清净之后，那个无为的功能就完全显现出来。我呢，为了追求这个道文第一，所以呀，他注重在多闻，而还没有证到出世间的断烦恼了生死的无为的功能。阿难多闻第一啊，也是凡境所使然，因为他是佛的使者，没有离开过佛，因此佛天天说法，他就天天要听法要紧啊。一方面他是多闻啊，他的记忆力很强，听过就不会忘掉。一方面啊，到了他当事者的以后，他就有一个责任感。为什么？将来佛入灭，他要把佛所说的法呀啊，把它重宣说出来啊，让人笔记下来。那么因此之故啊，他必定要注重在多闻啊，如果不好好的多听多记的话，将来结局怎么办呢？所以他啊，一味的这个对于这个文方面在下功夫。既然在多闻方面下功夫，因此天天都在听法，就没有时间去思维，更是没有时间去修行。所以闻思修三会呀，他只有闻会啊，思会修会都不够啊，因此之故啊，他没有证到无为。所以他的多闻第一有他的原因，原因就是他吃破佛，因此啊，他要将来要结集经藏，他必定要注重在闻啊，而且要听过就不能忘掉啊，为了这种缘故啊，他完全是注重在多闻了啊，因为他还没有真正修持的功夫，所以他在楞严经开头的这个发起因缘里，他遭到啊这个摩登伽尼的啊这个邪咒啊所禁，就是被他范围住了，跑不出这个境界啊。经文所说的遭彼梵天邪术所禁，当时的外道他们认为沙毗迦罗三现梵天咒啊是从大梵天那边传下来的，实际上大梵天的咒未必是邪啊，可是他是靠着这个名堂啊来建立认为他是梵天传下来的那么在那个时候心虽明了力不自由啊，在前面续分第一卷开头还没有入正中分之前发起因缘的续分里面就说，而是阿难因七十次经历饮食遭大梵术，摩登伽尼以沙毗迦罗现梵天咒摄入淫心，淫功无魔，将毁戒体啊。那个时候是很危急的时候啊，他虽然心里明明白白这是遭到这个邪咒所禁啊，但是他力不自由啊，因为没有道力抵不过邪咒，所以呀、啊、被这个邪咒所迷呀、啊、没有办法超出那个境界啊。超出世间的圣者呀，他不入于世间的一切梵境一切的六尘境界，所以金刚经就是须陀原就不入于色身相味触法了，就不入于六尘。可是那个时候阿难是完全是个凡夫，他完全在沉浸的范围之中，超不出这个世间的梵境，所以会被这个邪咒所包围，超不出这个境界。
但是他得事不坏心，对佛法僧佛智的戒这四种的信心啊非常的坚强，而不被任何境界所动，所以他心里呀明明了了知道现在这是怎么一回事，但是他无论如何必定要保持住自己持戒之心。心里虽然是明白啊，可是他没有这个力量来对付这个邪众，所以力不自由啊。这个虽子就是不尽之职了，我心里虽然明白，可是我的力量发挥不出来。这个情况像什么呢？举个例子说，现在比较少见了，从前有经常有这么一种话，有人呢晚上睡觉的时候被一种这个压力压在心头，躺着在睡就是压得很紧，符讲不出来，身体也不能动，也爬不起来，非常非常的痛苦。那种情况就是被这个邪魅所压。据说呀有一种蜘蛛，如果这种蜘蛛的背上有八卦，蜘蛛背上有八卦，而蜘蛛正好跑到你睡觉的这个上面的天花板上，而它的八卦的背正好印到你的心，就会发生这种情况。这是我在北部的时候啊经常听说的。这个如果是真的是如此的话，那也只是一种物对物的发生的这个严重这个压力而已。那么另外一种说法是被这个压魅鬼所压，是鬼魅所压。所以这个心里知道我现在是这么一回事，可是说不出来，根本就没有办法动。那个当时阿难的情况啊就跟这个情况相同了，所以他力不自由。被鬼魅所压的人躺在床上明明白白，可是自己没有力量来对付，这就是力不自由的情形。那么那个时候佛知道他遭到这个严重的问题了，所以在皇宫里受供之后赶快回到金舍，在这个舍卫国的这个奇数结果独园的金舍里呀赶快说这个楞严咒，那么派文殊啊去救他。所以前面经文里面说，如来知彼因数所加，灾彼宣归，王及大臣长者居士俱来随佛，愿闻发药。那么那个时候佛就放光说咒，于是世尊顶放白宝五味光明，光中出生天夜宝莲，有佛化身结跏趺坐，宣说神咒。咒说出来之后，指文殊师利将咒往复，恶咒消灭呀、提讲阿难及摩登伽归来佛说。这是第一卷续分的经文，发起因缘。道理在第一卷说这个文字的时候已经讲过啊。那么这次配合这里所说的，赖玉文殊令我解脱啊，信赖文殊师利菩萨，使这个佛所说的楞严神咒的力量来到他遭遇邪咒的地方，降服了邪咒，那么使令阿难得到解脱。前面经文说同时把阿难跟摩登伽女带回金舍去见佛去。那个时候就是靠楞严神咒的力量啊解围了，把这个恶咒消灭了。可是呢他没有听到，阿难自己没有听到这个神咒，所以接下去说，虽蒙如来佛顶神咒啊明获其力，尚未亲闻。我虽然呢承蒙佛如来就是释迦牟尼佛，
从佛的头顶放光，有发佛在这个莲花上，那么说出这个无为心佛的神咒，所谓佛顶神咒，当下协助消灭，他得到解脱，回到佛说，虽然是得到神咒的功力，冥冥中获得这个力量的扶持啊，消除这个邪咒，得到回到佛的跟前，可是他当时并没有听到啊，没有听到佛所说的楞严神咒，所以尚未听闻啊。阿难自己说，我没有亲身听到佛说的咒，我没听到，因此啊，他就要现在要利用这个机会请佛重宣这个神咒。唯愿大师充未显说，单单希望唯愿，就是我们现在单单希望大慈大悲的释迦牟尼佛，现在虽然是不是要助的神力有所表现，可是大家都没有听到，尤其我阿难当时没听到，现在我就希望大慈大悲的佛呀，能够重复把当时宣说的楞严神咒啊重说一遍啊。这重说的用途啊，主要是来救护末法众生，能够依咒修持啊，来破除烦恼。所以说，悲救此灰，诸修行悲，莫其将来再轮回者。佛的大悲心，第一，先使当时的这个楞严会上所有在初学佛法的还没有断烦恼了生死的这些听众们，在这个法会中蒙佛的大悲所说的楞严神咒的救护，使大家能够依法修行而断烦恼了生死，所以就是此法会中诸修行悲，悲是累在这个法会里面所有修行佛法的这个初学的这个修行人等四众弟子统统包含在里面。末即当来再轮回者，末法之事佛入灭之后，正法一千年，相法一千年，后来就是末法，末法有一万年，那么我们现在就是在末法时代，因为佛入灭之后2000年的时间已经过去了，现在正是末法万年的时候。到了这个末法的时代，并及这些将来再轮回的众生我们这些除掉你是圣者示现，否则的话我们大家都是再轮回的凡夫。再轮回，轮回呀，轮是转移，回就是转动。怎么叫做轮回呀？靠住众生造的业，由这个业力之因回转在三界六道里生死，没有停止。造善业升天做人或者是阿修罗，而造恶业那就是在三恶道地狱恶鬼出生，在这三界里面六道轮回没有停止。所以神安大师的《劝发菩提心文》的《念生死苦》里面说：“恶然而天，恶然而人，恶然而地狱出生恶鬼。”所以在三界里面轮转不息古人有个轮回颂他说：“钻马符若驴胎，或烫炉炭经几回。”丞相帝师殿前过，又向阎君窝里来，这个叫做六道轮回颂楚山道里面做马，钻马的夫肚子了做驴子比马小一点的驴，北方利用它来运载东西的工具或者是做驴子入驴胎，做驴子的这个母胎里面受生这是畜生道。
转马服肉履胎。俗称道，或汤如炭经几回，那是地狱道。或汤就是这个油锅地狱，如炭是这个炭坑地狱，这代表整个所有地狱道。在地狱里面我们也不晓得经过多少回了，所以沈恩大师的菩提心文里面说，黑门招除而目完，铁窟见离暂离而又入。黑门就是地狱，它的时间长，总然的在出地狱一样，好像早上从地狱里出来，来到人间又在造恶业，忤逆十恶，晚上又回去了。这个晚上是地狱的晚上，在地狱的时间长，早上出来，哎，你又在造业，造业又再回去，晚上又回来了。黑门招出而目烦，黑黑的地狱门，好像是早上出去了，晚上又回来了。现在人间的监狱里面不是经常有这种情形吗？假释出来了，哎，出来他又造案了，因此啊，又把他抓回去，又关起来了。我们三界六道众生也是一样的，从地狱刚出来又在造业，晚上又回去了。黑门招出而目烦，铁窟暂离而又入。铁窟就是地狱，都是铁，都是火啊，好像个坑窟一样，暂时离开啊，没有多久又回去了。所以破汤如炭经几回，不晓得经过多少回啦。地狱很苦，可是老实说我们都经过的，自己忘掉了就是。但是也曾修了善业升天了，曾向帝师殿前过，陶立天所谓这个帝师天王释迦牟尼，在帝师天王的金殿里面，我们也许从那边经过，也就是说也曾修五戒十三了，升到天上去住在这个帝师天王那个地方吧，曾向帝师殿前过。那么天福享尽了，现在又到人间来了，所以又向阎君窝里来。我们现在做人呢，好像生死权力被阎罗王在哪里抓住了，实际上是自己业力在哪里发生变化，造恶业当然就下到三恶道，造善业就会升到三善道，就这样子轮转不息。一向无始无量界以来，我们众生就在这种的轮回环境里呀，不晓得经过千万亿遍轮回生死算不出的数目字，所以叫做莫及当来的再轮回者，我们都是再轮回的众生了。在末法时代，如果能够碰到这个不可思议的殊胜的妙法，那就可以呀，有解脱的机会吧。所以说成佛密因啊，深意解脱。
护持中华国际施食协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中华国际施食协会，划拨账号5039681950396819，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5666012001205666。僧众斋食素食银行慈悲便当，烟供香粉，药供包香，弱势关怀，不食动物。佛教慈悲置业高雄分会中山书坊屏东妙云寺联合举办恭送地藏经暨慈悲施食，恭请湛山法师、湛江法师、湛同法师共同主法，日期8月29日星期四，时间上午10点，地点屏东妙云寺，屏东县万丹乡新安村大兴路175号，洽询电话07-221-232307-282-0278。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新逢孝亲报恩月，佛教慈悲置业花莲分会启建盂兰盆暨地藏法会蒙山施食，日期8月31日星期六上午8点30分开始，恭诵盂兰盆经、地藏菩萨本愿经、佛说父母恩重难报经，点灯供水药供甘露施食护身佛前大供，恭请湛明法师主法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